Hello B 站朋友，大家好。今天的话呢，我从用户中心回家以后，一直瘫到现在起来，然后整个人的精神状态又非常非常糟糕，然后整个人身体也很不舒服。唉，好，现在坐在这里泡脚，给大家分享一下今天如此惨痛的一个经历。因为呢，我今天去用户中心呢，就是因为重庆那边给我订的那台 EV 的扶手箱它已经发货了，我就早一点把自己的车子送到用户中心，给他们研究研究啊，然后给早一点拆开来，把各个零部件呢搞通，然后到时候等那个扶手箱到货了以后呢，这样的话上手的速度就会非常的快，所以的话呢，也是对他们也方便点啊。然后反正我现在有空，这几天不急着用车，然后我回来的时候呢，其实是先从用户中心打了滴滴去了动车站，然后再坐了动车，再坐了城乡巴士。然后历经了2个多小时，然后打车去这个动车站的时候，这个网约车啊接我的是一个叫东风启辰的牌子的车。然后宁波这个阶段的话呢，其实修路的有时候也挺多啊，然后加上飞坡也不少。然后这个牌子的车呢，整个开起来的时候呢，它非常的颠，同时呢又非常的晃。然后师傅的话，他又特别喜欢地板油，然后同时呢又非常喜欢急刹车。然后在整个路上的时候呢，至少有接近2到3次以上是几乎和人家就是直接踩停的，就差点要撞上去那种姿态。飞坡的时候的话呢，我的屁股是离开这个座椅啊，我感觉就是有这么一段距离一样的感觉，你们知道吗？就我整个人坐在车上，就是上下左右前后，整个人的就是这样的一个姿态，就整个人在车上，5分钟不到，我当时在我们群里哭诉说，我已经崩溃了，我受不了，我反胃，我要吐了。然后我又硬撑了将近30分钟，到了这个动车站。然后下了车了以后，我在动车站门口，我就久久不能自已，待在那边缓了很久，然后再进了动车站。我就没有坐过这么恶心的网约车。其实我自己也是开新能源的，对吧？动能回收强，我也自己也体验过。然后，但是我现在还是觉得有一些可能车子价格不是那么贵的车，然后又采取这么激进的驾驶方式的时候，坐在车上真的是特别特别的难受。我觉得有时候开网约车的师傅还是要适当照顾一下乘客的感受的。这个过程当中，其实我是跟师傅是沟通过的，然后希望他稍微注意啊，不然我说我真吐车上，我人负不起这责任啊，吐车上他还得洗车之类的，对吧？太难受了，我真是导致我现在回家整整5个小时时间，我人还没缓过来。很恶心，就整个人的里面都在翻滚的那种姿态。然后关于扶手箱的改装的话呢，在这里还是给大家提几个醒。就第一个的话呢，你有任何的顾虑的，就是千万不要碰这种类型的